你好。哦，你好。那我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在银行工作，前段时间刚刚回国，这段时间还在适应和调整。我也有在国外留学的经历，不过已经回国3年多了，现在呢是在国企工作。如果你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都可以找我。真配呀！你是在银行工作，那你学的是金融管理？本科在国内读的是企业管理，研究生在国外读的是金融。我研究生读的是企业管理，真的好巧啊！你觉得我怎么样？这对应该成了。抱歉啊，我还需要再考虑一下。再考虑一下。这么幼稚，还对不起徐总。我觉得我们可以再了解一下。还在这等什么呢？好久不见，杜小宁。季。季雨禾。这一刻的我还不知道，那看似没有交集的平行线，早已悄悄地转了弯。谢谢。没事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现在在哪儿工作呢？丹瑞总行内控合规部。这么巧，你也在丹瑞啊？嗯。内控合规部，就是银行内部负责审查、监管、反洗钱的那个部门。就是。那万一以后我落到你手里，你要对我手下留情啊？说不准，可能会更严格的。那我要打起12分精神来了，可千万不能犯错。